大楼停车场突然窜出火花，接着从天花板降下火星，不断往下坠，接着连续爆炸了三次，仿佛是火星瀑布，直接淋在下方轿车的车顶，整辆车陷入了火海当中。事情发生在今年七月新北市淡水，凌晨2点多，这栋社区大楼的停车场传出这场意外。原本以为只是单纯的火警，却演变成车主和管委会的纠纷。当时停车场发生火警，原本以为是车体自燃，没想到经过调查，原来是供电系统短路才酿起这起意外。住户po文控诉地下室早在3月30号有漏水的情况，但一直到意外发生的当天都还没有处理好，汇流供电系统才会发生短路，窜出火星导致底下的车辆起火，车顶和挡风玻璃宛如被子弹扫射一样，前窗百孔。住户更质疑当下警报系统没有整栋响起，还有人正在睡梦当中，泡沫洒水系统也没有及时的启动，才会让车辆的损害变得这么严重。而事发一个多月后，原po再度po文控诉，社区管委会把责任推给厂商，还说建商是火灾后才收到了管委会的首次漏水通知，之前都是管委会自己处理。而求证的社区副理表示，车主已经提告了主任委员，整起事件进入了诉讼阶段，不方便再多说，双方的赔偿费用也还要继续协调。记者刘世伟、蔡炳宏新北采访报道。